个小时2亩地，轻松干活不费力。这是我厂新款新升级柴油4驱自走式多功能的微耕机，机器可除草、旋耕、开沟、碎草、打玉米茬子，真正做到了一机多用，一台顶多台。4驱的微耕机后轮带动力有高低速档位，简单好操作，平稳好掌握，老人女士轻松操作。需要的朋友来我直播间。